嗨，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聊一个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钱的看法的观念。这不是要教你怎么做预算或投资，而是要来谈谈金钱背后那股看不见的力量，也就是能量。我们会一起来看看为什么你的财务状况说穿了其实是一个能量问题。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就是半夜3点突然惊醒，盯着手机里的银行账户余额，然后胸口一紧，感觉快不能呼吸，心里想着：天哪，我这么努力工作，为什么结果会是这样？我跟你说，那种让人窒息的感觉，其实根本不是数字的问题，而是你的能量场在大声尖叫。它在告诉你，你一直以来对金钱的认知，可能从头到尾就是个天大的误会。好，我们就直接切入这个最核心的观念。你现在遇到的财务困境，它根本就不是资源不够的问题，而是你的频率出了问题。所以你真正需要调整的，不是你工作多久多努力，而是你自己的能量振动。所以第一件事，我们必须重新定义钱到底是什么。先忘掉你手上那张钞票，或是荧幕上的那些数字。金钱的本质其实是纯粹的能量，是一种被物质化了的频率。问题就出在这里，大部分的人，他们的能量频率都被设定在生存这个模式，但心里却期待着丰盛这个结果。这就好比你拿着一台 AM 收音机，却一直想收到 FM 电台的节目，频道根本不对，要怎么共振呢？现在你可能会想，那为什么我的频率会这么低？我跟你说，这真的不是你的错。你的财务频率是来自一套非常非常深层，而且有好几层的程式设定，就像你电脑里预先安装好的作业系统一样。你想想看哦，这套匮乏软体是怎么一点一滴安装到你身上的？小时候，爸妈可能无意间说我们家买不起那个。去学校，整个教育体制都在教你怎么当一个听话的员工，用时间去换固定的薪水。长大后，整个社会又不断地在歌颂吃苦当吃补，好像挣扎才是美德。甚至有些宗教观念还会把有钱跟罪恶画上等号。这一切都在你的潜意识里写下了一行又一行的匮乏程式码。但事情比你想的还要更深。这套程式设定，它不只是一种记忆而已。它已经深深刻印在我们的身体里，甚至可以说已经被编码进我们的 DNA 里面了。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个画面，你的曾祖父可能在1930年代经济大萧条的时候，经历了极度的恐惧；你的祖母可能在战争时期因为物质配给而极度焦虑。这些创伤会透过一种叫做表观遗传学的东西，改变他们基因的表达方式，然后就这样一代一代传下来。所以你现在很可能是在用一套1930年代的生存软体来过21世纪的生活。这就是为什么改变这么难啊，因为你对抗的是你整个家族的历史。好了，了解了这些背景设定之后，我们来看看物理学是怎么解释这件事的。这真的不是什么神秘学哦，这是物理定律。你看这张图，他把这个概念讲得一清二楚。根据大卫·霍金斯博士的研究，不同的情绪有不同的振动频率。你看左边这边，像羞愧、内疚、恐惧这些所谓贫穷意识的情绪，它的频率都非常低。然后你再看到最右边，爱、喜悦、感恩这些财富意识的情绪，频率高达500赫兹以上。你看这中间的能量鸿沟有多大？你根本不可能用一个低频的情绪状态去吸引一个高频的现实嘛，这就叫同频才能共振。所以问题的关键就来了，你到底是在追钱还是在吸钱？当你心里想着我好需要钱的时候，你散发出去的就是匮乏跟绝望的频率，这只会把钱推得更远。相反地，当你处于一种很完整、很自信，打从心里觉得自己值得拥有财富的状态时，你就成了一块强力磁铁，钱会自己跑来找你。这句话真的会颠覆你的一切认知。这就是财富的逆向法则。大部分的人都想反了，他们觉得等我有了钱，我就会感到安心跟确定了。但宇宙的运作法则是完全相反的。你必须先在你的内在达到那份确定的感觉，外在的财富才会跟着显化出来。这个内在的转变必须先发生。
这听起来可能有点悬，对不对？但在量子物理学里，这是有根据的，叫做观察者效应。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你走进一家有无限多道菜的自助餐厅，而你的注意力就是你的盘子。你的盘子伸向哪一道菜，那道菜就会变成你今天的午餐。你的期待决定了哪一个可能性会变成你的现实。这下就惨了，还会创造一个根本停不下来的贫穷循环。如果你每天早上醒来，第一个念头就是恐惧地去看银行户头，心里预期着钱不够用，那你的注意力就等于是在对宇宙下订单说：嘿，请给我更多钱不够用的体验。那宇宙也没办法啊，它只能回应你的观察，把你要的现实交给你。好了，讲了这么多问题的根源，那到底该怎么办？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解决方案。我们要怎么实际的去改变我们的核心频率，把这个可怕的循环给打破？这里有一个非常非常细微，但结果却是天差地远的区别。当你只是在想象得到一大笔钱的时候，你的出发点其实还是我现在没有钱。这叫做思考关于财富。真正有效的方法是直接跳到终点，去思考源自财富，去感受一下，当你已经非常非常有钱的时候，那种理所当然、稀松平常的感觉是什么？不是那种中乐透的狂喜啊，不是，而是一种很平静、很笃定的感觉，觉得本来就该是这样。当然啦，这种改变不可能一天就发生，它就像上健身房练肌肉一样，你需要持续的练习才能建立起新的神经回路。你需要透过每天早上的启动，白天时不时地的维持，还有晚上睡前的潜意识重写，持续个90天，才能稳定的把你的作业系统从匮乏 1.0 升级到丰盛 2.0。在所有这些高频率的情绪里面，有一个可以说是终极的王牌，那就是感恩。感恩的频率高达900赫兹。当你为那些你还没收到，但你确定即将到来的财富预先表达感谢的时候，你就等于是用最大的一把能量锁，把丰盛的状态直接锁定在你的现实里面。好了，最后我们把格局再拉得更大一点。你这趟个人的财富追寻之旅，它的意义其实远远超乎你的想象。这不只是为了你自己而已。当你成功突破自己的财富上限时，你不只是解放了你自己，你同时也在解放你之前的所有祖先，跟你之后的所有子孙。你就成为了那个打破家族诅咒的人，疗愈了整个血脉传承下来的那份关于匮乏的创伤。科学上有个很有趣的理论，叫做百猴效应。简单来说，就是当一个群体里面有够多数量的成员学会一项新技能之后，这项技能好像就会瞬间下载到整个群体的意识里。同样的道理，当你取得了财富上的突破时，你个人的成功就像是替整个集体意识的财富软体做了一次重要的升级。所以你看，从这个角度来看，追求财富它根本就不是一件自私的事情，它变成了一种服务。你的丰盛是在向这个世界证明这是可能的，你的突破给了那些还在挣扎的人一个希望，一张许可证，让他们也敢于去追求自己的丰盛。最后，让我们来思考这个问题：这一切到头来是关于你想留下什么？当你有一天要离开这个世界时，你希望传承下去的是你的祖先留给你的那套关于匮乏、恐惧和挣扎的旧频率，还是你将亲手创造的一个关于丰盛、自由和无限可能性的全新频率呢？你会怎么选？这个决定其实就在你现在的这一念之间。